张亮和儿子张岳轩参加《爸爸去哪儿》后，知名度和影响力就一路飙升，主演电影还出演过电视剧，综艺也没有落下，可谓是一路开挂。现在张亮改行演话剧，他和郭凯敏、杜若溪主演的话剧《你还弹吉他吗》将在剧场中上演。这次他抛弃了好爸爸的形象，饰演了一个渣男。相信这次话剧表演经历会再次磨练张亮的演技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